手机一用就是好几年，长时间使用后，手机可能会出现充电困难、缓慢充电和接触不良等问题。其实这不是手机出了问题，有些人会选择花钱购买新的数据线或找维修师傅解决，但这是一种浪费。今天给大家分享一种方法，不花钱立即解决手机充电慢或接触不良的问题。大家好，欢迎来到小明家魔法。我们要拆下手机上的保护壳，经过长时间使用后，充电孔里面可能看起来很干净，但实际上已经非常脏了。这时我们只需准备一根牙签，这是一种常见的日用品，常用于剔牙。将牙签用旋转的方式紧紧裹在餐巾纸或湿巾纸上，形成牙签的末端。轻轻地用准备好的牙签清理手机充电孔中长期积累的灰尘、污垢和杂物。清理之后，湿巾纸取下检查一下，你会发现上面非常脏。用同样的方法，再次用湿巾纸擦拭手机充电孔一次。通过这种方法清理，可以将充电孔内的脏物清除干净。手机充不进电、充电断断续续或者充电慢的情况，很可能是由于充电孔被灰尘堵塞导致的。通过2次清理，你会发现湿巾纸上有很多污垢。再次试一试插上充电器进行充电，就不会再出现接触不良、充电慢甚至无法充电的问题了。如果你的手机使用了几年，也出现了以上这些问题，请尽快尝试这个方法。千万不要因为充不进电而花钱找维修师傅或购买新的充电线，这只会造成浪费。亲爱的朋友们，视频已经看到这里了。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请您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吧。您的每一个点赞都是对我最大的支持与鼓励，谢谢大家啦。我们平时给手机充电的时候，常常会发现，很多无论我们使用的是快充还是原装充电器给手机充电，要让手机充满电量，往往都需要3小时，甚至有些手机还要4小时。大家都会觉得这个时间太久了，等待的时间太漫长了。那么接下来就给大家分享一个方法，可以让手机充电时间缩短一半。我们首先将手指移到屏幕上面，往下滑动，接着就会出现功能页面。在这里会看到一个飞行模式开关。那么我们首先需要把飞行模式开关打开。打开飞行模式会断开手机上面的所有连接以及所有的手机信号，可以节省一半的电量。打开飞行模式之后，我们还需要把流量开关打开，不然的话就无法接收别人给我们发送的消息。所以我们打开流量，就是为了防止别人找不到我们。一切设置完成，我们再把手机连上充电器，就可以进行充电了。你会发现这样充电的话，速度比常规充电方式快了一大半，还可以让我们的手机保持畅通，完全不影响我们使用。除此之外，如果说你在充电的时候完全不要接收任何消息，我们还可以把手机的超级省电开关打开，开启超级省电模式，效果和关机是一样的。不仅可以减少手机电量的消耗，而且还能大量提升电池使用时间。充电时打开它，更能让手机充电时间缩短一大半。手机充电速度变慢的原因是什么？为你解答这些问题。手机充电速度变慢的原因可能有以下几种： 1. 充电器或数据线的质量问题。你使用的是非原装的充电器或数据线，使用时间过长，导致充电器或数据线的接触不良，那么就会影响充电的电流和电压，从而降低充电速度。建议你使用原装的充电器或数据线，或者更换新的充电器或数据线。2.
手机电池的老化问题。如果你的手机使用时间过长，或者经常过充或过放，那么就会导致手机电池的容量下降，内阻增加，从而降低充电速度。建议你定期检查手机电池的健康状况，或者更换新的手机电池。3. 手机软件的问题。如果你的手机系统版本过低，或者安装了一些恶意软件，那么就会导致手机运行缓慢，占用大量的内存和 CPU 资源，从而降低充电速度。建议你及时更新手机系统版本，或者卸载一些不必要的软件。4. 手机使用环境的问题。如果你的手机处于高温或低温的环境中，或者在充电的同时使用一些耗电大的功能，如玩游戏、看视频、打电话等，那么就会导致手机发热，从而降低充电速度。建议你在充电时，将手机放在通风良好的地方，避免阳光直射，关闭不必要的功能，减少手机的使用。5. 充电时如果玩手机，你会发现手机越来越烫，总担心它是不是要炸了。现在智能手机在充电时爆炸的新闻也时有发生，导致人心惶惶，充电时都不敢碰手机了。这样的想法正确吗？采用正确的充电方式，合格的充电器充电，手机就不会爆炸。充电并不影响使用，手机发烫也是正常现象，你可以放心的打电话、聊微信、看剧。边充电边玩会减慢手机充电的速度，如果你想快速充电，那就得少碰手机啦。6. 关于手机数据线的选择问题，用便宜没好货来形容算是贴切。大家担心的手机爆炸现象，罪魁祸首之一很可能就是使用廉价的数据线充电。为了省钱，很多人会在路边小店里买20块钱的数据线，还有乍一看上去和原装线没区别但又便宜很多的冒牌货。用了一段时间后，发现手机也没出现什么毛病，于是开始抱有侥幸心理。专家指出，便宜的数据线不能持续稳定的输出手机需要的电压，而波动的电压可能会损坏充电口，甚至是手机电池。所以，便宜的数据线和原装的区别大着呢，起码用原装线充电不会让你有随身携带一颗定时炸弹的感觉。不同的充电线支持不同电流。如果发现手机充电速度变慢，在检查其他充电设备没有问题的情况下，那么有可能是你充电器型号没有选对。所以充电器还是原配的好。好了，以上就是今天给大家分享的如何自己解决手机充不进电或者充电慢的方法了。大家学会之后，可以把这个方法分享转发出去，让更多人知道，帮助更多人。谢谢大家了，我们下期再见。